今天来洗车，看的师傅给我洗车哈。其实车不脏，刚刚修过，就是换机油，换机油也没什么事。换机油的时候正好旁边有洗车的，把车洗洗。因为车到了时间了，肯定要换机油嘛。换机油同时有洗车行洗洗。现在他们也比较注意这个防护，你看这师傅们都戴着口罩。其实他们距离足够远了，刚喷了药水啊，开始冲了，现在开始冲。现在他们第一遍洗冲完了，先加了药水，然后再冲，冲完了，现在他一个抹布开始抹了。之前也洗过几次自动洗车的，自动洗车你反正喷上药水，然后他就给你起泡沫，然后再就是大水冲嘛，冲完了再烘干，再吹风就结束了。自动洗的时候，我记得是最简单的19块钱一次。那么手动当然他们要做一些程序了，那么喷上药水，刚才大家看的高压枪洗完了，那么再抹一些，这些我就不清楚知道程序了。这我想它应该是泡沫剂之类的，对，打一遍，手动的过一遍。其实这个车也不脏，很少用，只是今天来换机油嘛，换机油的时候旁边有洗车行，一起洗洗呗。也天气好了，给车洗个澡，换换心情是吧？手动洗车其实他们很辛苦，那他们全部要一天当中，这几个小师傅他们要一天洗多少辆车才能赚出工钱来，赚出老板的钱，再赚出这个租车场地的钱，所以他们完全用手工来做，不像自动洗车，那你车进去就进去了是吧？然后出来的就结束了，他们有些重点部位要处理一下，轮胎都很，轮毂很脏嘛。现在又开始冲洗了。车门的侧面要冲一下，现在冲车门的侧面。我想现在外面应该洗完，他们应该开始做里面了，大家可以看到，他们应该推到外面去。应该擦干了，看冲的怎么样。这是冲完了洗，还没有开始做外面。你看这师傅轮毂弄得很干净啊，哎，这冲得很干净是吧？这个最容易脏了，这轮毂每次都脏嘛。这部车总体来说不是很脏，那么今天正好来换机油嘛，索性给它洗洗澡，换换心。但是三个小师傅也比较认真，
反正走走流程吧，是吧？这个做手工的人都不容易，我也是做手工的，哈哈，都知道做这些工作完全手停口停嘛，完全是一种辛苦工作，你不能，你说是吧？其实这个车看起来很新很干净，你也不能要求人家再新的和个全新的车，那不现实，是吧？你看他们依然工作的时候，现在依然戴口罩，还是比较遵守这个规矩的，是吧？虽然这是比较敞开的大环境啊，但是他们还是工作的时候戴着口罩。嗯。因为这个车大约一周一个月之前是外面洗过，应该洗过，只是一直没有放在车库里面，放在花园里面就显得脏了，你知道吗？放在花园里，有时候下雨天啦，然后四五月份不是正好那个老是有花啦，或者那些樱花落叶啦等等，就落到外面去，有点脏了。里面其实不脏的，外面。你今天索性给他洗洗澡，换换颜色。车和人一样，要经常保养。你比如说，女人喜欢做的美容，其实男人也需要保养自己。这车呢，你经常给他洗洗车啦，打打蜡啦，然后有小毛病要修理一下，那么会用的更久一些。当然，这是几乎一个全新的车，没必要维修。但最起码你有时候你的洗洗车保养一下是好的。啊，多少钱？多少？37.8。啊，洗这个车37.8啊。对，手动的，自动的基本上我需要19块钱嘛。好，那我进去给付钱去了。大家可以看到我开出来了哈，开到外面，刚才洗的效果，反正本身就不脏，给主要是为了，哎呀，正好来换机油嘛。索性给大家拍拍视频，反正人手洗车嘛，37.8加上税，我付了42块钱不到吧。那这他们洗的效果，其实真的说实话，以前本来就不脏嘛。那我看看，总共洗了没有10分钟嘛？看，其实不脏。这轮毂，哎呀，这些还行吧。轮毂就是和我自动洗车的效果差不多，只是里面他们给吸尘，忘了一下。看看洗的效果啊。其实今天车洗不洗一样，我无非就想给大家拍拍视频，分享一下。这边温华洗车的一个过程很简单，不用10分钟啊，洗完了他们，花了加上税42块钱吧。看看给他们做做广告吧，这叫什么温村洗车房啊？也就是背景先了，温村洗车房，主要是在来这个汽车来修车，宏达汽车修理来这边修车，知道吗？修我们工程车。我的工程车有问题了，这个车没有，我这个车没有任何问题，这个车来换换机油嘛，换机油，看看洗的还行吧，啊，旁边是我的工程车，只要我工程车，你看旁工程车，我工程车有问题了，想过来修一下，顺便把这辆车换换机油，所以说今天索性就洗了洗它，好。今天视频到此结束，欢迎你继续订阅和点击老爷直播。哎，不过旁边一辆车很牛逼啊，大家闪一下，呵呵，看吧，旁边的车牛逼吧。旁边垃圾箱也挺牛逼啊，女王垃圾箱，看，全部都牛逼的，这个垃圾箱都是牛逼的 ，Quicks Dispo。Queens 啊，垃圾女王的垃圾箱，真是形成一幅鲜明的对比。好，谢谢各位。